北京时间3月3日，世界泳联跳水世界杯蒙特利尔站女子双人十米台决赛，全红婵和陈芋汐组合一路领先，以 368.82 分夺冠，领先第二名英国组合 67.68 分，并且实现了世界杯该项目5连冠。在比赛中，裁判9次打出10分，其中第二跳7位裁判打出10分。全红婵和陈芋汐又奉献了极为精彩的表演，他们每一跳都是单轮最高得分，展现出了碾压所有对手的超强实力。全红婵、陈芋汐第一跳拿到 57.00 分，每位裁判打分都在9分以上。第二跳 301B, 全红婵和陈芋汐发挥堪称完美，一共7位裁判打出10分，另外4位裁判打了 9.5 分，拿到 58.80 分的高分。全红婵、陈芋汐第三跳 107B 拿到 78.30 分，每一位裁判打分都在8分以上。第四跳 407C, 全红婵、陈芋汐拿到 84.48 分。第五跳 523B, 全红婵、陈芋汐又有出色表现，两位裁判给了10分，拿到 90.24 分的高分。368.82 分属于全红婵和陈芋汐组队以来比较高的分数，超过了两人在世锦赛夺冠成绩 362.22 分。全红婵和陈芋汐的表现如此出色，全红婵主管教练陈若琳非常开心。在最后一跳的分数出来后，陈若琳非常兴奋地和全红婵击掌庆祝。全红婵、陈芋汐自从组队以来保持不败，而且没有出现过重大失误，两人的发挥真是太稳定了。双人项目的比赛难度系数相对低一些，全红婵和陈芋汐相对容易能够完成，至于同步分则需要双方的默契。全红婵和陈芋汐已经非常默契，两人是亲密的战友关系，他们联手出战基本上就是无解。接下来全红婵和陈芋汐还要进行单人项目比拼。在预赛中，全红婵占了上风，但决赛不能掉以轻心，毕竟陈芋汐多次在预赛和半决赛输给全红婵，但是决赛获胜。